我们还有一段时间，我把这个下面那个内容我简单介绍一下。我们下面讲第二章，第一章结束了，到11期已经结束了。第二章呢，我们准备这样讲。实际上呢，统计物理的这个发展历史是这样的。1859年很早了，麦克斯韦先提出气体分子按速度分布率，就是麦克斯韦分布率，为这个分布率的打下基础。后来呢，玻尔兹曼在这基础上呢，得到了粒子按能量的分布。玻尔兹曼抓住了能量这个物理量，你不管是按速度、按速率分布、按高度分布，最后都可以归结在能量上。这个就所谓的麦克斯韦分布，有人叫呢麦克斯韦玻尔兹曼分布，这个是玻尔兹曼，我们就把它叫玻尔兹曼分布就可以了。1865年，康道修斯引入熵的概念，就是热力学上引入熵的概念。当时，康道修斯呢，并没有认识到熵和概率有关系，还是玻尔兹曼，他认识到呢，熵和概率是有联系的。就这件事情，为物理学做出了伟大的贡献。在玻尔兹曼的墓地上，这个墓碑上刻了公式 S 等于 K log 欧米伽那个公式的熵公式。这公式呢？其实是这个弗朗克根据玻尔兹曼的思想写出来的。玻尔兹曼的表述能力很差，他思想很活跃，但是总是说不清楚。所以他的那个著作多啊，他的文章多啊，语言比较多，公式比较少。所以后来呢，总结出玻尔兹曼熵还属于他，这是他的思想。下面说的那个谁啊，那个其他那几个统计物理学家。比如提出系统理论的吉布斯，吉布斯这个人呢，数学能力很强，他把玻尔兹曼的著作都读过了，然后提出了系统统计理论，表述非常简洁，他这本书成为经典的。所以后人认为呢，经典的或者正宗的统计物理是从吉布斯开始的，但吉布斯老师是玻尔兹曼，他读了好多玻尔兹曼的书。玻尔兹曼最后自杀了，在一起，最后呢，身体不太好，攻击他人也多，他也辩不清楚，他思想很活跃，但是就说不清楚。你看这本写本玻尔兹曼传记的时候，我看了一下，他很郁闷，最后呢，加上疾病的折磨，死了啊。但玻尔兹曼的伟大呢，现在大家都承认，他应该是统计物理学的开拓者。好了。我们讨论玻尔兹曼分布啊，这个分布规律呢，是适用于禁独立粒子体系。禁独立粒子体系我已经讲过了，就是粒子之间的作用比较弱，粒子之间的相互作用的能量比粒子本身的能量小得很多。在这个体系下，玻尔兹曼分布率才是成立的。如果粒子之间作用力比较强的话，就强相互作用，就比较强的关联情况下。不能再把单个粒子作为统计个体，这很明白，对不对？比如我要对你做统计，你跟其他同学的关系不大，我可以拿你做统计对象。你要跟其他同学联系很紧密的话，我统计你了，就把他带上，我到底统计谁呀、啊？我得把你放在一块儿统计，对不对？这个系统的思想，虽然对关联体系不能把单个粒子作为统计个体，但是可以把大量的类似系统呢、类似的体系呢做个统计。这个体系叫系中，玻尔兹曼把这个体系叫系中，玻尔兹曼已经接近到系中统计法，但他基本就提出来要对系中统计了，但是没有说清楚，后来就去休假是吧？1902年，吉布斯在玻尔兹曼的思想下提出了系中统计法，建立了现在正统的所谓的平台就这么过程，历史就这么过程。我们不按历史次序讲，你按这个讲啊，一是废学识，另外呢把大家拉回历史中也没什么好处，因为毕竟你们都是新世纪的人，对吧？按照现在的观点，你们是跨世纪人才，生在上一世纪，走在这个世纪，跨越一个世纪。当然我也是这样的，不过你们跨越的位置呢，在相当于是你们生命的开始。相当于是生命的。跨越还不太一样，
们是这样讲，先从宏观态和微观态之间处理关系出发。宏观态包括许多微观态啊，那么宏观态、微观态有哪些关系？我们要讨论这件事情。然后呢，用一个简单的四个能级的体系给出布尔兹曼评估，这是我听杨先生课，杨振宁先生就这么讲的，我当时改造了一下。由此推导，能量均分定理和麦克斯韦数的分布率的速率分布率，再统计一下给出布尔兹曼熵的概念，最后简单介绍量子统计，就玻色分布和费米分布。好，这是两个铅棒，我把这个端部用这个刮刀把它刮新进来之后，然后呢，我这两个铅棒呢放在一起，然后用点力把它扭一下，它就粘上了，是吧？我这个不太好，偏了。粘上了啊！我看能有多大力才能把它拉开。您叫什么？这两个之间什么力的作用啊？应该是分子力是吧？因为铅里面的分子啊改变电中性了，两个电中性的两个系统，我把它拧一下，拧一下是靠的比较近，就是 R 啊不能太远， R 超过 S 就没有引力了，对吧？ R 尽量近一点，这个时候呢这个分子力还是很大的，这个分子力其实就是电磁相作用的残余力，尽管是残余力，但是你看也很显著。铅呢，它容易凝合，就是我用这刮刀刮下之后呢，它容易接触的比较紧密。它硬的金属呢就不容易紧密，万能氧化层就很难实现这个实验，用锡也可以，软的金属也可以。这是一个实验，我们确实相信呢分子之间也是有力，但是分子力是个短程力，距离稍微远那个微弱的引力就表现不出来了，所以我要用刮刀刮一下把那个氧化层刮掉，还要拧一下，尽量的接近一点 R 小于 S。 这堂我们接着讲，那这节呢主要讲布尔兹曼分布率。我综述一下，布尔兹曼分布率呢是平衡态下近独立粒子体系所具有的最概然分布，一会儿介绍这些概念。那我们知道平衡态呢，它对应的是最概然分布和周围附近试验者不可区分的一些分布，所以宏观上看，一个孤立体系总是趋近于平衡态；微观上看呢，那一个孤立体系在平衡态在孤立体系情况下，它总趋近于最概然分布，总是趋近于布尔兹曼分布。我们下面以简单的模型来讨论一下这个问题。先讨论一下微观粒子和宏观粒子。我们的对象是由很多粒子构成的一个体系。这个作为粒子本身的个体，它满足的力学规律可能是不同的，但是本质上，粒子满足的都是量子力学规律。只不过在宏观条件下呢，我们可以用牛顿定律、牛顿力学、宏观力、经典力学来近似的处理。这本质上粒子运动符合量子力学规律，作为量子力学规律的一个很
显著的特征是在一定条件下微观粒子的能量取一系列特定的分离值，这个特定的分离值我们叫能级。比如氢原子，氢原子是一个粒子，是一个粒子，当然氢原子有结构，你不要管它的结构，整个的氢原子那当成一个粒子的话，它的能量只能取一些分离的值以及连续值。氢原子能级最低的是负，是3.6电子伏特，然后是负3.39，然后是负1电子等等。当氢原子中的电子和原子核就质子，它们的距离慢慢非常远，最后它们的相互作用很弱的时候，达到分离态的时候，这时候所谓的氢原子就是一个自由的质子跟自由的电子，这时候它们整体的能量是取连续值。就我们现在一般说的氢原子都是束缚态，这个电子啊被这原子核束缚的那个体系，所以对于束缚态来说，它的能量一定是取一系列分离值，这个我们可以严格计算得到，跟实验是符合的。好，宏观粒子的能量一般取连续值，我们都知道，比如随便一个乒乓球，它的能量和动能加势呢，它的能量总是连续。我们迄今没发现乒乓球的能量是量子化的，但是乒乓球它又符合量子力学规律，为什么你没有测量到它量子化呢？是由于啊，它本身的能量比相应的两个能级之间能级差大了很多很多，就量子化，就看不出量子化。我上个学期举例子，比如就像人民币，人民币是量子化的，对不对？人民币的量子是一分，一个量子一分，在一分钱一分钱去分割的，没有连续的人民币。但是当你有一万块钱的时候，你认为你钱是连续的，一万块钱你都换成一分一分的硬币，堆了一个房间，你可以连续往外抛，连续去花钱。你就五分钱的话，这个量子效应特别明显，花一个少一个，花一个就变成负的，就看你那个能量的取值和那个能级间隔相比大还是小。所以原则上说呢，宏观粒子能量一般情况下也是取一些分离值，不过呢，这个由于能量比较大，所以可以忽略两能之间的间隔，我们认为能量是连续。这个图呢，最右边的图呢是能量量子化情况比较明显，比如氢原子量子化。然后呢，我假如这个体积在某些情况下呢，让它能级间隔减少。第二个图呢，能级间隔减少。然后呢，能级间隔继续减少，能级间隔减小到无限小的时候，我们就可以认为能量取连续值。所以本质上啊，能量是量子化，所以是在一定条件下啊，比如自由粒子，有个粒子完全是自由的，不管在量子力学中还是在经典力学中，它的能量都是连续。我们说的都是一般情况，比如自由粒子，比如那个金属中的自由电子，理论上可以认为是自由的，但实际上它自不自由啊？它是不自由，它有边界，对不对？这个自由电子啊，它对那个波啊，到边界是被反射的。在这种条件下，就自由粒子它有边界的时候，它的能量就量子化。以后有机会我们讨论统计的时候，可能讨论这个问题。所以一般的时候呢，能量是量子化。宏观粒子的情况，我们可以认为是量子化的特殊情况，就是能级间隔趋近于无穷小的结果。这就是说啊，以后啊，我在讨论这个粒子的统计分布的时候，我认为粒子呢能量取分离的值，在这个假设下得到的结果一定是对的，对不对？它也满足宏观粒子的情况，对吧？因为它的本质是量子化。而这样做，我认为能量是取分离值的情况，我得到统计分布的时候非常简单，你会看到非常简单，我们就非常简单的得到了玻尔兹曼分布。再看第二个特征，作为粒子的量子特征的第二个特征是全同粒子的不可分辨性。全同粒子呢，顾名思义就是都一样的粒子，
就是它的固有性质，比如静质量、电荷、自旋等都一样的粒子。比如世界上的电子呢，都是全铜的。世界上的氢原子是不是全铜的？不一定，对不对？因为氢原子的静质量不一定相同。如果氢原子处在基态的话，和处在基化态的话，哪个质量大呀？处在基化态的质量大，对吧？能量高。所以你说氢原子应该这么说：世界上所有处于基态的氢原子是全铜的，或者所有处在第一基化态的氢原子是全铜的啊。大家注意这一点，静质量要相同，电荷相同。实验表明，粒子具有波动性，这件事情中学都知道，对吧？对于静质量不为零的粒子，它也具有波动性。这个实验验证过，用电子啊，通过一个晶体，然后在屏上呢，就发现了相当于是个 X 光，通过晶体之后，那个衍射条纹一些光环，这个实验验证了。为了验证这个实验呢，有两位物理学家得了诺贝尔奖。好，实验表明粒子有波动性，与粒子相联系的波叫德布列波，德布列是个人。他也做博士论文的时候提出这个假设，叫德布列假设。这件事情呢，为我们物理学呢是起到一个里程碑的作用，认识到微观世界具有波动性。好了，与一个动量为 p 的粒子相联系的德布列波的波长是这样定义的，这是德布列波长，等于 h 比上 p，h 叫是普朗克常量，是个很小的，你看10^-34次方焦耳秒。一个粒子的动量给你了，那用 h 比上它，就可以把它波长算上。这件事情可以用实验来验证。比如一个电子啊，我有加速电场加速它，电子质量知道，加速电场知道，电子的动量就知道，对吧？然后一个晶体，晶体晶核常数我都知道，然后打过了晶体之后形成一些衍射光环，我根据光学的那个理论，我就可以计算了过来那个东西的波长，一算满足实验。这个做混合物理实验里面要做这件事，用电子衍射实验，这个实验完全验证了，这个式子也是精确成立的。好，如果有两个粒子，跟这两个粒子联系的德布列波发生重叠，比如这两个粒子离得比较近，比如氦原子中的两个电子，氦原子都知道，对吧？氦原子原子核有两个质子，外部有两个电子。氦原子中的那两个电子距离非常近的，这个时候呢，跟这两个电子相联系的这两列德布列波就可能发生重叠，也就是这个意思，就发生重叠。那大家说，在重叠区域内，那个波代表是哪个电子啊？就是，这是第一个电子的德布列波，这是第二个电子的德布列波。在重叠区域，是第一个电子还是第二个电子？既是第一个电子，也是第二个电子。第一个电子有一定的概率出现在这儿，第二个电子也有一定的概率出现在这儿，对吧？所以在重叠区域内，你就不能区分是哪个电子。那就是说，在一定条件下，两个全铜粒子呢是不能区分的。当然了，我把这两个电子分开，一个放到海淀，第一个电子放到海淀，第二个电子在氢黄，这个当然区分了，对吧？因为这两个对应的德布列波没有重叠，这是宏观情况，对吧？在微观情况，比如我说的氦原子中的两个电子一定有重叠，这个实验可以验证这件事情。所以一般的说全铜的微观粒子是不可分辨，不能区分，这是微观粒子另一个特征。微观粒子能不能区分呢？有时候也能区分，比如当粒子的间距远远大于德布列波长的时候，这个德布列波就不重叠。我就举那个例子，一个电子放在海淀，一个电子放在氢化，这个两个电子可以区分。什么叫可以区分？物理上什么叫可以区分？我可以给电子编号，对不对？海淀的电子叫一号电子，清华的电子是二号电子，我能区分，然后跟着他跑，对不对？你跑到哪，我跟到你哪。最后他俩呢非常非常近，德布列波有重叠的时候，就不可能区分了，
尽管你能够编号，但是在这个重叠的区域，你不知道是一号电子还是二号电子。当你这个分子构成的体非常稀薄的时候，那个粒子的距离啊远远大于兜率波长的时候，它就不能重叠啊。这个时候呢，尽管是微观粒子，但是呢粒子就可以分辨了。那我就可以给粒子编号，第一个粒子、第二个粒子、第三个粒子等等，我就可以从统计的意义上说呢，我可以数数，这是第一个粒子，这是第二个粒子啊。还有一种情况，比如在固体中，局限在晶格格点附近做微振动的离子，离子当然也是微观粒子了。这个离子呢，因为它局限于晶格格点附近，所以可以用晶格格点的位置标记，第一号、第二号、第三号。这个时候呢，这些离子也可以分辨。一般就说微观粒子不可分辨，但是在有的情况又可以分辨。这种可以分辨的微观粒子叫定域系统，域呢，一土高的或者的或，定域系统，我们就不介绍这些概念。所以微观粒子在有情况下也可以分辨的。大家说宏观粒子是不是可以分辨的？我有两个粒子是吧？宏观粒子对不对？宏观粒子靠的可以很近的，我把两个宏观粒子放在一块儿，能不能分辨？放在一块儿，它这一波不是有重叠吗？能分辨吗？啊？我有两个宏观粒子，离得很远，你当然可以分辨了。注意，都是全同粒子。但是我把这两个宏观粒子放在一块儿，我让它非常非常近，这个时候。宏观粒子有不兜率波，对不对？它有动量，当然就有波长 ，lambda p 分之 h。我两个宏观粒子离很近的时候，是否能够分辨？你们想一下，这个粒子不能分辨，有两层意思。第一呢，它与一个波长相联系，对吧？波长越长越不容易分辨，对吧？波长越长，它在空间弥散的范围越大。第二个呢，就是距离。距离越近越不容易分辨，对吧？对微观粒子来说啊，那个 p 值比较小，所以 h 比成 p 的那个 lambda 是还是可以观测到的。所以一旦它俩距离很近了，比如氦原子中的两个电子就不可分辨了。但是对于宏观粒子来说，它的 p 动量非常大。为什么宏观粒子动量大呀？为什么质量大呀？因为这类粒子只有动量很大的粒子我们才叫宏观粒子。不，这很显然的事儿，宏观处理都这类问题吗？这没有为什么，这就是打哪儿去哪儿啊。既然这样的话呢，那对于宏观粒子来说它动量很大，所以按照这个兜率波长的计算公式呢， h 比成 p， h 是很小的量，10^10^34焦耳秒，那动量非常大，所以对于宏观粒子来说，它的德布雷波长小到试验无法测量的程度。你算一下，一个子弹，有一克的子弹，以这个每秒400米的速度运动，你算一下德布雷波长多少？这德布雷波长小的简直就小的不能再小，试验就测不出来了。所以这时候波动性实际上显现不出来。波动性的特点是什么？就是波长越长，波动性越厉害，对吧？我举了这个例子，比如一个无线电的公里波，波长为1公里的波迎面袭来的时候，你就被这个波完全笼罩了，对吧？你绝不会想象它是粒子，对吧？伽马射线波长是，比如是一个安全10^10^米。伽马射线哗冲你眼睛来了，你绝对不会想它是波，对吧？那是粒子射来的，马上逃之夭夭的。所以这个粒子性的波动性啊，它是相对的两个概念，要看它的波长，对吧？你这个跟实物粒子，跟这个宏观实物粒子相联系的波长，小到非常非常小的程度的时候，你测不到它的波动性，波动性显示不出来。所以宏观粒子，不管宏观粒子怎么接近，你把它放在一块儿，哎，它也不会出现不可区分性，你还是能给它编号，因为它没有波长的重叠，没有波重叠区，那个波长太小了。以后呢，我们讨论的布尔兹曼分布呢，就。
就是适用于处于平衡态的可以分辨的全同粒子体系，而不管这个粒子啊，它的能量是分立的还是连续的，从统计上看，只要是可以分辨就可以。我统计我得计数是吧？我得计数。波尔兹曼分布只适用于可以分辨的全同粒子组成的近同粒子体系。以后呢，我们在讨论不可分辨的情况呢，真正的微观粒子，不是上面讲的这些微观粒子的情况，不是定义系统的时候，一旦讨论不可分辨的微观粒子的时候，你要回答这个问题：这个粒子是玻色子还是非粒子？比如光子就是玻色子，电子就是非粒子，它的统计性质完全不一样。玻色子、非粒子呢，满足泡利不相容原理，就一个单粒子态上只能容纳一个粒子，它是排他的。玻色子可以随便，一个单粒子态上可以容纳很多很多光子，所以才有激光。激光就是这些光子啊，都集中在基态上或者某个态上，那么这些光子就相当了，它们都是一样的。所以一讨论，一引入了全同粒子不可区分性。波尔兹曼分布就失效了，就不能再用了。波尔兹曼分布呢，有些时候说波尔兹曼分布只适用于宏观粒子，这个提法不对，微观粒子也可以。比如我刚才说晶格，晶格上那个离子是微观粒子，你不能说是宏观粒子，它的振动的能量呢是简谐振动能量是分粒子，但是它是可以区分，可以分辨。所以不管是微观粒子还是宏观粒子，只要可以分辨。这个全同粒子是独立粒子体系，就满足波尔兹曼分布，这要搞清楚。我们再介绍宏观态和微观态。宏观态大家都清楚了，什么是宏观态呢？能够整体的描述体积状态，能够整体的描述这个体积状态的宏观态。宏观态用宏观态来描述，比如能量，这个体积能量、温度、压强、体积等等。宏观上你可以测量的，微观态呢，就是你看不见的，是隐藏在物质内部的这个许多微观粒子的一种运动状态。这个状态怎么描述？下面我们讨论。微观态、宏观态有什么关系呢？一个宏观态包括无穷多的，包括许许多多的微观态，而每个微观态出现的概率是一样的。这样呢，就把自然界中孤立体系趋向平衡态的这么一个自然规律，就可以用统计的方法来解释，用概率去解释这个统计物理的贡献。它从微观上解释了宏观的规律。我们考虑一个由 n 个可以分辨的全同粒子组成的近同粒子体系，以后我们只针对这个体系。体系具有确定的能量率和体积位。好，宏观态可以用这三个量来描述总的粒子数、总的能量和体积。这三个值、这三个量，每取一组值就对应一个宏观态，对吧？好，什么是宏观态呢？就是 NEV 的一组取值叫一个宏观态。我们再看微观态。我们知道近同粒子体系啊，它的粒子运动是彼此是独立的，彼此独立呢，那单个粒子的能量就只与该粒子本身的运动有关，跟其他粒子运动没有关系，它们的关联非常弱，几乎没有关联。我这个粒子本身的能量就可以描述我这个粒子的运动状态，跟其他粒子关系非常非常弱，所以忽略不计。在这种情况下呢，我们就可以用能级来代表粒子的状态。为了简单，我们假设一个能级对应一个单粒子状态，一个能级可能对应多个单粒子状态，叫退化，叫简变。我不讨论，我们不把问题说得很复杂，我们就一个能级对应一个单粒子状态。大家清楚了，我讨论的是近同粒子体系，几乎是独立运动的，每个粒子呢都有自己的能级。但是每个粒子呢，就是一种粒子，我们是全同粒子。一个能级就代表一个单粒子态，一个单粒子状态，
一个能级上可以有好多例子，对吧？因为我们现在讨论的是可以区分的、可以分辨的例子，不是不可区分的。所以你不要再问我是玻色子还是粉粒子啊，满不满足抛绿不相容原理啊，跟它没有关系。我们已经取了这个近视，就完全是可以分辨的。一个能级上可以放许多个粒子，一个能级只对应一个单粒子态。我们看看这个微观态怎么描述。我假设能级是这样的，我假设粒子的能级是一 v、一二、一三等等。我用这个集合 n 一、n 二等等代表粒子在能级上的粒子分布。那这个数代表什么呢？代表 n 一个粒子占据能级一 ，n 二个粒子占据能级一二等等等等，清楚吗 ？n 一加 n 二加加加就等 n， 总粒子数是不变的，对吧？以后呢，我们把这个叫做粒子在能级上的粒子分布。好了，一个宏观态就是 n 一 v 一个取值，可以对应许多组分布。为什么？因为我只要满足下面两个式就可以。第一个是粒子数不变，对吧？第一个能级上的粒子数加上第二个能级上的粒子数加上等等等，都加完了之后应该等于体系的总的粒子数，对吧？这个 n 二可以等于零啊，也可以等于零，但是不能是负数。可以等于这个能级没有粒子，无所谓。好了，另外我还要保证呢，第一个能级的能量乘上第一个能级的粒子数，加上第二个能级的能量乘上第二个能级的粒子，加上之后呢，等于体系的总能量，对吧？你不管怎么分布，体系的总能量不变。只要满足这两个约束条件，你求解 n 一、n 二、n 三等等等。可以得到许多组解，对吧？两个方程，你的未知数呢不是两个，多余方程是个，你可以有很多组解。每一组解在数学上都满足这两个约束条件，在物理上都对应这个宏观状态。这件事想一想，有没有一问题？能不能提出疑义？这是我们的根据啊，我们以后就从这儿出发了。这个统计物理的精华就在这儿，它把宏观态和微观态呢联系起来。尽管微观态我看不着，我假想有那么多能级，粒子按照能级去分布，那一个宏观态可能对应好多好多组分布。不过这个分布一定要满足这两个方程，这个约束条件，有没有问题？有没有由此引发一些遐想？我胡思乱想有没有？所以公认的，大家就按照这种像做法去考虑问题。这两个条件呢，我们把它叫约束条件，在正宗的统计物理中呢，它作为拉格朗日不定程组的那个约束条件，我不去搞那套数学。满足这两个方程呢，所有的这个分布都对应这个宏观态，所以结论是呢，一个宏观态对应可以对应许多组分布，也可以对应一组分布，对不对？这都可能的，也可能对应一组分布，比如我就假定了。n 一等于 n，n 二等等都是零，那我就假定一这个能级就等于体系的能量，是吧？说这个情况太特殊了，就一个能级，这个太特殊。一般情况呢是一个宏观态对应许多组分布。好了，我们给微观态下个定义。什么是微观态呢？微观态就是粒子占据能级的互通方式，一种方式叫一个微观态。那我问大家。一个分布是不是对应一个微观态？一组 n 一 n 二是不是就对应一个微观态？是不是？说是还是不是？是，不是？不对，这一个分布是不是对应一个微观态？这个咱们要搞清楚，别着急。是，谁能说是的原因？大声说，不用站着。随便说，这一组分布对不对 ？n 一、n 二，这组分布是一个微观态吗？什么叫微观态呢？
粒子占据能级的不同方式。说是同学，你讲讲道理，这组分布就是一个温状态吗？说是的同学，你讲讲道理。说不是的同学，讲讲道理。我说不是，为什么呢？因为你这个分布 N 一、N 二、N 三，只是给出了占据第一个能级的粒子是不是 N 一个，占据第二个能级粒子是不是 N 二个，你并没有说明是哪 N 一个粒子占据一，对吧？是哪 N 二个粒子占据一二？因为粒子是可以分辨的，可以编号的，对吧？全同的，我不是讲了吗？我们讲的是可以分辨的全同粒子，就可以编号了。一个在海淀的，一个在秦皇，它是一，它是二，对不对？我们反复讲可以分辨啊，是全同，但是可以分辨的。分辨我通过它的位置把它分辨，或者其他的参数可以分辨的。因为粒子是分辨的，所以可以把粒子编号。粒子可以分辨，我就可以把粒子编号。那你看，粒子一占据能级一，粒子二占据能级一二，这是一种分布，对不对？分布是这个等于一，这个也等于一，一一的分布和粒子二占据能级一，粒子一占据一二也是一一分布，是相同的占据情况吗？不是，这是两个占据情况，对吧？因为粒子可以分辨，可以编号，所以呢，尽管粒子一占据一一和粒子二占据一二，都是 n 一等于一 ，n 二等于一这个分布，但是和粒子二占据一，粒子一占据一二不同了，这叫微观态。如果这两个粒子不能分辨的话，这两个微观态是一样的，能分辨微观态就不一样了。这就带来一个严重的问题，就是可以分辨和不可以分辨统计规律是不一样的。我们现在讨论是可以分辨的情况，就所谓的半经典近视，就是可以分辨的，但是还是可以取能级。我们讨论可以分辨的例子，所以呢，一个分布不代表一个微观态，在一般情况下，一个分布代表许多许多微观态。但注意一点啊，在同一个能级上，粒子一二交换不产生新的微观态，对吧？只有不同能级交换两个粒子才有新的微观态，同一能级交换两个粒子是不产生微观态，这点清楚吧？我在一个能级上，第一个粒子和第二个粒子呢都在一个能级上，比如都在第一个能级一一上，我把粒子一和粒子二呢交换一下，粒子二我叫粒子一，粒子一叫粒子二。什么也没干，对不对？什么也没做，所以在一个能级上交换呢，不产生新的微观态。好了，由于分布 n 一、n 二等等，只给出占据不同能级的粒子数，并未指明其中的 n 一、n 二等等这些粒子具体是哪些粒子，所以呢，一组分布可能对应许多微观态。我问你，这个分布 n 一、n 二，这个分布就这个分布，对应多少？微观态怎么算？怎么算？就说我现在有大 N 个粒子，这大 N 个粒子啊，编号一二三四编到大 N， 这大 N 粒子在这个能级上呢，可能好多好多种分布，最多的分布数是 N 的阶乘，对不对 ？N 取阶乘。但是注意，在一个能级上交换两个粒子不产生新的微观态，所以对于第一个能级上的那个粒子交换数得除掉，得作为分布把它除掉，是吧？所以呢，对于这个分布来说，它可能出现的微观态呢，应该这么算。这个是呢，大个粒子阶乘是所有可能的排列都可以，但是在 E 一这个能级上 N 一个粒子。它的交换不引起微观态，得除掉 N 二阶乘也得除掉，清楚说的意思吗？这就是呢，这个分布 N 一 N 二，它的分布对应的微观态的数就是这个，我们把它起名叫欧米伽，大写欧米伽。
它是 N1N2 等等的参数。这个是有问题吗？除这个意思在于啊，在一个能级上，它这个分布就代表E1这个能级上有 N1 个粒子，对不对？你得把在E1这个能级上 N1 个粒子这个的交换数把它除掉，它不产生新的微观态。只有不同能级之间交换粒子呢，才是新的微观态。所以我们就看到这么一个结论，大家注意，系统的一个微观态对应许多组分布，也对应好多好多组这个数，而每一组分布呢，又可能对应许多微观态。我们的教材密探分布，密探分布是很难说清问题，从宏观态直调微观态很难说清问题，而正宗的统计物理都要看分布，因为玻尔兹曼是一种分布，玻尔兹曼它给出的分布啊，一个宏观态对应许多组分布，一组分布呢就对应许多微观态，当然呢一个宏观态就包括了许多微观态。下面问，微观态出现的概率，一个微观态另一个微观态都属于同一个孤立体系的一个宏观态下的两个微观态出现的概率，哪个大哪个小啊，很难说清楚，对吧？就这个粒子占据的情况我很难说清楚，但要注意啊，一是孤立体系，第二是平衡态啊，一定是孤立体系平衡态。所以对于平衡态孤立体系中的粒子啊，由于它运动完全是无序的，所以微观态出现呢是完全随机的事件，你没有理由说哪个微观态出现的概率更大一些，你没有这个理由说。所以玻尔兹曼的最先提出假设，对处于平衡态的孤立体系总能量相等的各个微观态出现的概率相等，这就是著名的等概率假设，是统计物理的一个基本假设，它不能直接用实验去验证，但是它的推论可以用实验去验证。为什么它对？那我问你，为什么它不对？你能举个例子吗？在平衡态下，这个孤立体系两个微观态哪个比哪个积分更多？你能举出这个例子？你举出来了？因为微观条件都是一样的，所以呢，这个基本假定呢，大家都承认它是对的。下面我们所有的推论都是基于等概率假定，因为按照概率论呢，如果一个事件由两个互相排斥的事件组成，这个也这么说也可以，有两个互相排斥，不是一就是零，是吧？嗯。那好了，那该事件就这个事件出现的概率等于两个相互排斥的事件发生概率的求和，概率相加，这个概率论学过是吧？中学的学过是吧？必须相互排斥的。就是天下雨和天不下雨，这是两个互相排斥的事件，必须互相排斥。我们知道某一个分布出现的概率啊，在一定宏观条件下，系统在任意瞬间只能处于某一个微观态，不能同时处于两个不同的微观态，对吧？就这种能级的占据方式，某一瞬间只有一种方式，不可能这一瞬间有两种占据方式，所以呢，各个微观态出现的是互相排斥的事情。这个微观态啊，你出现了我就不能出现，我出现你就不能出现，所以呢，微观态出现是互相排斥的事情。按照概率加法定理，我们可以得到结论：某一分布出现的概率应该等于该分布对应的各个微观态出现的概率之和，对吧？互相排斥的事件，那么它的概率之和是总的这个事件出现的概率。某一分布对应的概率应该等于各个分布对应的各个微观态出现的概率之和，就是微观态出现概率之和就等于这个分布对应的概率。因为一个分布对应许多微观态，每个微观态出现的概率相等的，而且各个微观态出现是随机事件，所以一个分布出现的概率就是它包括了所有的微观态出现的概率之和。所以这就告诉我们，
如果你这个有两个分布，一个分布包括的微观态数多，另一个分布包括微观态数少，那么体系更容易趋于哪个分布啊？趋于微观态多那个，对不对？因为它概率大，这个统一物理的基本思想。所以任何一个分布出现的概率都与该分布对应的微观态数，就这个刚才我们公式写的成正比，微观态数多的分布出现的概率大，微观态最多的分布称为最概然分布，以前叫最可积分布，我们念书叫最可积分布，现在改了叫最概然分布，就是微观态呢态数最大，出现概率最大。我们下面要证明，用个例子证明，布尔特曼分布就是最概然分布，它出现概率最大。所以以后你计算问题的时候呢，在平衡态的时候呢，你用布尔特曼分布来计算，因为它出现的概率最大。达到平衡态，就达到了最概然分布极其附近的实验上不能区分的一些分布，因为有时候呢，最概然分布呢，别人还有一些稍稍的偏离，这个实验上没法区分。不能说平衡态就是严格的最概然分布，应该说在这个概然分布为中心，边上还有一点，有一点稍稍偏离，这个偏实验上检测不到啊。我想这一段呢，我们在物理上应该搞不清楚。怎么算都无所谓，你理念要搞清楚。统计物理思想是一个思想，他认为呢，宏观态包括好多分布，那分布呢又包括好多微观态，各个微观态出现的概率是一样的。微观态出现是一种互相排斥的事件，所以每一种分布出现的概率呢等于微观态数，或者微观态出现的概率，概率之和。那宏观态包括好多分布。所以某宏观态出现的概率呢，就是这些分布出现的概率的等等等等。这块没什么问题了，你提出你的看法，有没有什么问题？这块过了关，我这个问题就很好解决，下面自学就完了。关键是这个理念要搞清楚，基本物理思路搞清楚，就这种思想，你可以不同意这个思想。但是你要提出新的思想，符合逻辑也符合实验，大家公认这是对，这是对。有没有什么问题？那同意了，跟我试一下吧。嗯，大家说上一样了吗？注意休息，快到十一之前要注意休息。你说什么问题？这是个基本假定，你没有理由说呢两个微观态出现概率不等，比如某种能级占据形式它不等，注意是平衡态系统，是一个近同律的系统，孤立体系，外界没有影响。我要求能量守恒，能量不变，还要求呢总的力学数等于 n， 在这两个约束条件下，各个微观态出现概率应该是一样的，这是个基本假设。你问我为什么，恰好我就问你为什么不这样。你能举个例子，在平衡态下两个那个微观态出现的概率不一样，就哪个占优势？你没有理由说我们就假定各个微观态出现的概率是一样的。好，如果没什么问题，我们接着往下讨论。好，这个好办了。普朗克把微观态数欧米伽呢，直接把它叫做热学概率，因为这个微观态数啊，它代表着分布出现的概率，所以不是普朗克就把它叫热学概率了。那最概然分布也可以说成是热学概率最大的分布。就这句话啊，热学概率这件事情啊，这个概率两个字用的不是很恰当，因为概率总是规律化的，对不对？你把一个微观态的数目叫做概率呢？不太符合概率原来数学上的定义，但是这种定义呢，就把它的概率性质表示出来。没关系，我不要挑毛病。经常很伟大的东西都有些毛病的，完全没有毛病呢，很完美的未必很好，就是这样啊。所以呢，我们还是把它叫做是概率。那下面几个结论我就说一下就可以了。在不受外界影响的条件下，系统总是自动的由微观态数少的
热血概率小的分布，像微观态数多的就是热血概率大的分布过度，最后达到最概率分布，对吧？你孤立系统要是自己自然过程去发展的话，它总是从热血概率小的向热血概率大的分布过度，最后达到最概率分布，因为最概率分布的它的热血概率最大，包括的微观态的数最多，是吧？这一件事从宏观上看呢，系统总是向自动的向平衡态过渡，因此我们把宏观上的平衡态应该理解成它对应最概然分布以及附近的在试验上不能区分的一系列分布。